接下来我想讲的一个话题，就是我今天应该说最想跟大家分享的一个话题，就是碎片时间。很多同学都跟我讲，说这个时间呢，感觉不是特别够用呢。坦白来讲，时间呢，就是我现在也觉得，那么时间对我来说都不是特别的多。但是关键你有没有在这个有限的时间里面利用得非常好，这个很关键。我在好多年以前，我有一个台湾的同事，那么我管他叫高博士呢。当时我们认识不久，他跟我说，在台湾呢，他们有一个时间利用的理念叫三个 B， 三个 B 指的什么？就指的三个碎片时间。第一个，这个 B 指代的英文单词是 bus， 那么你可以理解为是坐公交车的时间。广义一点，就是在交通上你耗费的时间，比如说公交车，比如说地铁，比如说我们在等车的时间，甚至是我们过年回家坐火车的时间等等，都叫做这种 bus 啊，交通上面所耗费的时间。举个例子。大家肯定在北京这么久，都已经看过有在坐过公交车、坐过地铁。你看到北京这么多人坐公交车、坐地铁，你看到大家坐公交车、地铁的时候都在干什么？有的人可能拿个手机，这大多数人啊，现在这个年轻人都会拿个手机，一坐公交车、坐地铁掏出来了，在这儿看小说、打游戏、玩微博，一般都是干这几个事儿啊。有人掏出手机会是在看一本这个 PGP 的书吗？我觉得可能1万个里面也不见得有一个吧，就拿手机在这看。有的呢，一坐上车，坐在座位上呢，好像就睡着了，也不知道真睡着了还假睡着了。有的呢，就看窗外的风景。关键那家伙可能上班都1年半载的了，那风景能天天变吗？我就不相信了。尤其在一个大冬天，看什么呀这？有的呢，在这坐着车呢，扶着扶手，东张西望的，也不知道在干什么。我估计可能在想，怎么还没有人吵架呀？还没有人打架呀？所以你发现公交车、地铁，甚至在马路上，一有人吵架、打架或撞个车，一圈人围着看，是这个事实吧？一圈人围着看。那么闲吗？我就搞不清楚了。有的人呢，好像在这闭着眼睛站着，也不知道在想什么。所以说呢，这就是我们看到公交车上大家很多人在做的事情。但你有没有见过有人拿本书在看？我相信你一定见过。有的人在地铁上、公交上是拿着本书在看的。我甚至见过一个小伙子，人家到了什么程度？人家看到一个老外上车了，就跟那个老外，然后搭讪一下，用英文对话来锻炼一下自己的口语。人家的学习意识都强到这种地步了，你还在坐车的时候拿手机玩游戏，你还在那发呆，还在那看风景。所以人与人就是不一样的，人与人就这么不一样了。我意识到这个事情以后，我们那个台湾的同事跟我讲完以后，我就现在每天我要如果坐车的话，时间稍微长一点，我一定装本书在包里，然后掏出来看一下的，因为这个时间很重要，这个时间很重要。我曾经青年联还在中关村软件园的时候，我那时候真是坐公交车、地铁，换2次公交车、3次地铁，大概1个半小时到中关村软件园，每天3个小时。这个时间还好，我利用起来了。我就是拿本书在看，在地铁里的时候，如果有稍微大块点的时间，我认为大块的时间就超过7、8分钟的都算大块一点的，然后就掏出一本书在看。但是你知道，坐地铁，北京那个地铁有的时候上下班的时间呢，那个人是比较多的。换句话说，有的时候书掏不出来，哇，那挤得跟罐头一样的，那怎么办呢？我就买个 MP3。把我想听的一些讲座，不光是技术的，包括管理的、市场的，方方面面的，我想了解的，我把它转成 MP3， 耳机总能带到耳朵里了。不管人怎么多，耳机塞到耳朵里，这个事情问题不大。我就听一听这些讲座，结果那1年多的时间里面，我真的看了很多本书，听了很多个讲座。但是坦白来讲，反而现在呢，公交上没这么久的时间，看的书比以前还少了。但是我把那个时间，还好，我现在都很庆幸，把它利用起来了。但问题是，你们有没有这样的意识？你有没有现在，比如说大家买到过年火车票的同学，你有没有想我过年回家的时候在火车上看什么书？其实很多人可能还没有想到这个事情，我给你提个醒，把这种时间利用起来。我自己利用了以后，我发现这个时间很多呀，很宝贵的了。所以这是第一个我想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个碎片时间。我们讲这三个 B 的理念里面，第一个 bus， 交通上面的时间。交通上面时间，甚至是说，你说现在我可能是没有带书，也没有一个 MP3 能够听一点有用的东西，那你哪怕脑袋里面再去想，有的时候我也觉得可能比较疲惫的时候，我眼睛又不是特别好，我就闭一会儿眼睛想一想，哎，我今天要做什么事情？你们是不是有这样的时候，冷静的闭上眼睛想一想，今天讲课学了哪些重点？你有过这样的时候吗？哪怕就是闭着眼睛想一想，或者思考一下自己什么事情做的不对，要不要改变？那么这个都是一个碎片时间的利用，这是我想讲的第一个。第二个，第二 B 呢，它指的是呢，这个上床睡觉之前就拜的啊，上床睡觉之前。那么兄弟连有一个学员34级的邱汉江啊，以前呢他在跟我聊他的学习方法，我觉得真是非常值得借鉴。他每天晚上呢睡觉的时候，他好像大多数时候呢不会熬特别晚。
他的习惯是呢，每天晚上睡觉的时候，躺在床上闭上眼就开始想，今天一天学习学了哪些重点，就开始一二三四的想老师讲的重点。如果想到三，想到第四个的时候，哎，这怎么想不起来呀？我想起来也不知道是干嘛用的，算了，别睡了，起来再看一下笔记，或者是再看一看这个幻灯片，看一下看看书的。然后呢，看完了啊，原来这么回事，躺床上闭着眼继续想，直到把一天讲课的所有的重点都回顾一遍，主要的知识点都想明白了。好，今天踏实了，可以睡觉了啊，躺在床上睡了。然后第二天早上呢，他起得很早，不像有的同学可能8:10甚至8:20才起来，然后冲到教室的，人家6点多就起。起来以后呢，不是马上爬起来，躺在床上闭着眼睛想，昨天晚上昨天都学了什么东西了呢？把重点再想一想，想不起来了，早上再起来爬，把书再看一遍，把笔记再去看一看。人家是这样来进行学习的，那而且实践证明效果也还真不错。但是咱们至少不到这个地步，你晚上躺在床上的时候，不是每个人躺在床上咔一躺一两秒钟过去了，这个大多数人做不到吧。以前我记得有个学生问小光老师说，说我们寝室啊，他们有的回去啊，有的同学打呼噜我睡不着。小光老师理念也让我很震惊的，他说打呼噜你就睡不着，如果你学习累到一定程度，别说打呼噜，打雷你都能睡得着，证明你还学得不够的。我说这个理念也很新颖的，但是可能一般人达不到这个程度了。那么至少是我们躺在床上，不是在那数山羊，不是在那进行幻想，你应该想一想这一天过得有没有意义，你学到了哪些东西，重要的点都会了吗？就像现在我现在晚上躺在床上，我还要想一想明天有哪些事情要去做，那么我在脑袋里面过一遍，这个很重要的，这个很重要。那么这是呢我们对一天的总结。有的时候你想想，你每天如果觉得自己过得充实或者不充实，就在晚上你要想一下。有的时候你想一天，这天挺空虚的，比如说看了一天连续剧，打了一天网络游戏，你晚上躺在床上，你会觉得这一天很充实吗？不会的。我说这个很充实不一定都是在学习啊，就是跟兄弟姐妹们，跟你哥们儿啊，跟你姐们出去玩一天，你也会觉得充实的。但是你打一天游戏，看一天电视连续剧，绝对不会有充实的感觉的。我说这种充实不是说一定大家成天都这么苦逼的去学习，不是这意思。该娱乐的时候娱乐，但是这个娱乐一定不是通这打一天游戏或者看一天电影，不是这个概念的。你要想一下这一天过得充不充实，那么你反思一下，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事情了。这是第二个时间，晚上睡觉之前。第三个呢，它叫拜池，就是洗澡的时候的。洗澡的时候啊，其实大多数人都是没想法的，就是洗澡的时候你不用思考，因为洗澡这个事情做了很多次了，你不用洗澡的时候想，哎呀，今天从头洗到脚呢，还是从脚洗到头呢？你不用想吧，因为这个事情已经变成你的一个习惯了，你根本不需要思考。那么在洗澡的时候，你是不是应该想点别的事儿呢？还是洗澡的时间就大脑一片空白呢？那么我建议你不妨把这个时间利用一下，想一想哪怕一个难的知识点，你想想从各方面能不能理解它，或者想一想今天老师讲课的重点在哪里，或者想一想其他的一些有意义的事情。我觉得类似于这样的时间，那你要把它利用起来。我也有这样其他的时间，比如说我每天骑自行车到咱们学校的话，也是要十几分钟的。这十几分钟我不能大脑一片空白的就看，哎，别出事故啊，不至于吧。我注意力只要差不多集中，我头脑里面可以想点别的事情，可能我今天要跟大家讲课的事情，我每天可能做这样的课程的时候，理论上都应该备课的嘛。但是我早上就可以在骑自行车的时候过一遍我今天要跟大家讲的内容，就可以做这个事情呢。所以如果你想做成一个事情，就是这个事情能够变到融入你生活里面的方方面面，你就会把这个事情做得还像那么个样子呢。所以有些程序员人家就能做得很好，有些人讲课就能讲得很好，因为人家坐公交车的时候可能都在想这个事情呢。所以这是呢我想跟大家讲的非常重要的一个理念，利用这种碎片的时间，别把那些零散的小的时间就完全的挥霍和浪费掉了。至少我觉得现在我们都没有这样的资本，干嘛不把它利用的好一点呢？这是我想跟大家讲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呢。所以自从我那个同事跟我讲完以后，一直到现在我都觉得，哎，这个受益很多。今天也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事情呢。当你觉得自己时间不够用的时候，你想一想，是不是你每次都是觉得大块的时间不够用，但其实小块的时间你都是非常可耻的挥霍掉了呢？所以记住这个事情呢。目标啊，就像一个方向一样，你做任何事情的时候有目标，你才不会跑偏。否则的话，这个事情就可能会跑偏了，就可能会没做成。但是目标呢，它具备一定的原则了，目标需要具备一定的原则，叫 SMART 原则了。不符合这个原则的其实不成为目标啊，不能够称之为目标。那这个大家一定要特别的注意了，如果不符合这个原则只能说是个愿望。但是你知道吗，愿望啊很少有实现的，愿望很少有实现的。目标要具备这几个条件，
明确呀、可量化呀等等这样的一些条件呢。我给大家举个例子啊，比如说啊，假设今天我上这个咱们这五层来以后，看到高乐峰老师了，高乐峰老师就跟我说一件事儿，他说这个你明儿给我介绍对象呗。假设这是一个目标的话，这个东西就不符合这个原则。第一个不够明确，我就得赶紧问他，我说这个高老师啊，你这个对象是要男的呀、还是女的呀、还是这个可以切换的呀、还是泰国的，那没准高老师有什么特殊的爱好啊，这不好说呀，这现在这个人都很怪异的你知道吗。他说要找女的，第一个明确，第二个可量化。那我就问他呀，我说高老师看着好像是貌似忠良的，没准背后是什么花钱大萝卜都不好说呀。我就说你是要想同时谈几个女朋友啊，他说一个就行了啊。那我说那就是一个，只要可量化的，万一这小子想同时谈三个女朋友呢，对吧，然后没事打个麻将什么的，对吧，那就坏了，对吧。所以说呢，这是他说一个，只要可量化的，第三个得切实可行，你给他介绍的女朋友得切实可行的。你说我回头把林志玲介绍给他了，林志玲穿个二三十厘米的高跟鞋，本来个儿就高，跟高乐峰往那一站，俩人接吻都够不着嘴，那怎么弄啊，对吧，这不切实可行啊，这不切实可行啊。第四个得注重结果，第四个得注重结果，不能今天我给高老师介绍个女朋友，他说里面这个不行，然后我也不问什么原因，我又介绍一个，他说这个又不行，这事儿不太二了吗？我应该是怎么样的，我给他介绍一个女朋友，他说这个不太合适，我就问他为什么，他说肤色不喜欢，我说那你想要什么肤色的，黄的白的黑的还是蓝的，那他跟我讲蓝的，那就简单了嘛，就奔着蓝精灵和阿凡达去嘛，从这两个里面给他介绍一个，那你下一次成功概率就会更高，对吧，你要注重这个结果很关键，你不问结果一个一个介绍那没戏的，那没戏的，你要找到原因在哪里。第五个有时间限制，不能说等高老师六七十岁了我还在这给他介绍对象了，介绍了好多年也没介绍成，这不行啊。就像那些现在互联网站一样，注册会员也都是有时间期限的，可能就一年啊，我这一年给你把这个介绍对象的事儿把它做成啊，有时间限制很关键。任何一个目标必须符合这五个原则。就像有同学跟我讲，老师我来兄弟连以后想毕业找份好工作，我说这叫什么目标啊，什么叫好工作，大家标准都不一样，有的人觉得赚钱多的是好工作，有的人觉得能学到技术的是好工作，有的人觉得能做大的项目的是好工作，有的人觉得美女多的是好工作，怎么衡量。所以说你要给我一些更明确的更具体的东西，这个很关键，对吧，这个非常关键。所以你的目标应该是符合这几个原则的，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事情啊。讲到这儿呢，我想跟大家分享这个两个我很喜欢的一个动作影星啊，我先不说名字吧，然后大家可以猜一猜都是谁的。那第一个呢，是他出生在美国纽约一个贫民窟的，然后从小出生的时候呢，他母亲难产，难产的话要剖腹产，剖腹产那个护士要用医用镊子把小孩子夹出来，但那个护士呢可能也比较粗心，当时呢医用镊子夹的时候呢就夹到了这个小孩子左边的脸颊，然后呢造成了一些肌肉的损伤。那有什么影响呢，就说话呀不是那么的清晰，稍微有点含糊，而且最严重的是因为面部肌肉损伤不能像一般人那样笑，那么这个有很大的影响。后来呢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个事情，他父母后来就离婚了。那离婚其实也不可怕，关键是他爸也不要他，他妈也不要他，简单来说就是他在父母双双健在的情况下变成孤儿了。后来呢他的养父母就收养了他，可能也是因为小时候这样的一个经历，所以他上小学以后呢就经常打架，那结果这个学校呢就打架完了以后很叛逆，对吧，然后这学校开除了，就到他们区的另外一个学校了，后来那一个区12个小学全打遍了，对吧，没有校长要他了，就辍学了，就辍学了，小学都没念完就辍学了。但是呢特别喜欢好莱坞的电影，然后就开始想自己当编剧啊，咔咔写剧本的，但是可能也不知道是因为文化限制还是等等方面也写得不太好，直到有一天呢终于写了一个自己觉得不错的剧本，就到好莱坞找那个投资的啊，找导演呢、啊、说谁能投点钱呢、啊、拍这个片子啊，人一看也这毛头小子也没人认识的呀，也没人鸟他的，好像有人一看剧本还有点那么个意思啊，问他投多少钱，说投10万美金就够了，那当年这个钱也不算太多呢。但是啊他说我有个条件，就是我要当主演，然后人想这不出名啊，这个太冒险了，对吧，然后就算了。听说他敲了 N 个导演和投资人的门，终于有人要给他投这样一笔钱，最后这个影片他是自编自导自演的一部影片，没想到当年在奥斯卡还获奖了，然后当时上映以后很受欢迎，后来他就拍了很多动作影片。那么这是其中的一个，那这是其中我想讲的一个人。再讲一个几乎跟他同年代的，最后我们一起看一段影片来看一下这两个影星呢。那么也是从小出身贫寒，
但是呢，家境可能比刚才说这位稍微好点的吧。然后十几岁的时候啊，决定订立一个人生远大的梦想的吧，然后定个目标吧。然后这个目标还挺吓人的，他说想当美国总统。这个当美国总统这事儿挺可怕的。咱们小时候问咱们想干什么，我记得我现在问我闺女，她说想当医生什么的吧。咱们那时候什么想当军人，说说也就算了吧。我小时候想当军人这事儿一直也没实现的吧。人家十几岁的时候说我想当美国总统，就像咱们想说想当国家主席一样，这太可怕了。咱现在当国家主席肯定是当不上了，是吧？但人家当美国总统呢，后来人家还具体化了一下，他研究了一下，在美国要想当总统，一般都是当过总统的，十个有八九个是当过州长的，积累了财团的支持和政治资本。就像我们的国家主席，很多可能是干过直辖市的市长或者是省长，一个道理的。他说：“那我先当到一个州的州长。”问题当州长也要竞选呢。你看美国总统的竞选是上百亿的，州长至少几十亿的，你得有财团支持，你有政治背景呢，不是开玩笑的。他又没有这背景。那最简单的方法呢，娶一个政坛千金，对吧？问题政坛千金也不一定看得上你，你毛头小子。他说：“那我得出名啊。”我一出名不就混进上流社会了吗？然后就能娶个政坛千金，有机会认识了。那出名怎么能出名呢？后来一琢磨，当年美国确实出名最简单的方式就是去好莱坞拍电影。但是呢，你要背个包去了，没准一时半会儿也混不出来，对吧？那周星驰还混了多少年才混出来呢，对吧？他说这玩意儿不行，先看看自己能够有什么擅长的事儿。结果呢，他在不久就遇到了他的健美教练，开始练健美，他有这方面的天赋和条件。然后后来没想到成年以后获得了 N 个健美的冠军，横扫整个健美界啊。那么甚至还写了几本书，包括健美包括养生的书。后来他就退出这个，结束自己的运动生涯，就到好莱坞拍电影，也拍了很多叱咤人口的动作片啊。而在这过程中，他娶了一个政坛的千金，这个政坛千金也挺有名的，美国有个总统叫肯尼迪，肯尼迪的侄女就是他老婆，肯尼迪侄女就是他老婆。再后来呢，他宣布息影去竞选美国一个州的州长，也成功的。那讲到这儿，大家不太可能猜不到的，就是加州州长施瓦辛格的。后来虽然他没有竞选总统，没有这样的机会，但我觉得一个人有这样的目标，最后能完成80%，也太牛叉了，对吧？那么能够辉煌到这种程度，在运动生涯里面取得那样的成绩，拍电影也能够有这样的地位，然后最后还能够从政做到州长，我觉得这已经非常非常的彪悍了，对吧？我想跟大家分享这两个影星。第一个我想告诉大家就是，那第一个人呢，可能有同学也猜得到，叫阿诺德·施瓦辛格，叫这个史泰龙的。我相信呢，有的同学总觉得自己可能条件不是特别好，包括我以前很长时间我也觉得，哎，自己有点自卑或者怎么样。但是你想，咱们可能比史泰龙更差吗？我们不可能比史泰龙小时候更糟糕吧？所以干嘛去这样去想呢？我们可能既然能坐在这个教室里面，都比很多一些人都要好一点。比如说，可能至少我们手脚是健全的，我觉得就不要有这样一种自卑的心态。那么第二个我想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要有目标。有目标不一定能把事情做成，但没目标成功的概率就会更低，你知道吗？没目标成功的概率。